如果说大熊猫颜值有排名，那花花的这些绯闻男友绝对堪比熊猫界的颜值巅峰。快来看看你最中意哪一个？1. 乔兜兜，圆头圆脸圆肚皮，看上去就像个毛绒玩具。熊猫兜兜是一只被网友称为男版花花的大熊猫，和小狗赖一样，兜兜也是没有脖子没有腰，看上去就像个三角饭团，因此和花花真的很有夫妻相。只是花花看上去有点笨，而兜兜却是出了名的小机灵鬼。虽然端着国家铁饭碗，但兜兜从来不甘心做一条咸鱼，于是他苦学技艺，终于成为了熊猫界最出色的托尼老师。所以靠着这门手艺，花花跟了他也不会吃亏。2. 皓月，堪称所有女熊的梦中情猫，打小颜值就很在线，长大后除了帅，更是多了几分男子气概，是官方认证颜值最高的大熊猫，因此也被冠上阎王的称号。家族基因也很强大，母亲是武功盖世的喜妹，3姐是熊猫美人思佳，8姐是天津八里台搞笑女喜乐，和花花在一起也算是门当户对。3. 莽晨晨，圆圆的脑袋可可爱爱，凭借一段洗澡的视频火出海外，所以也被网友取名玉皇大帝。每天不是在洗澡，就是在去洗澡的路上，估计以后10有8九会被卡迪拉克认养。莽晨晨一直都是网友呼声最高的花花绯闻男友，因为这货长得猪里猪气，所以也被叫做熊猫小猪仔。而了解花花的人都知道，他还有一个外号叫猪八花，所以猪八成配猪八花也是无可厚非。那么作为小狗赖花花的娘家人，你们更同意哪一门亲事呢？